今年夏天，你褪去所有光环，只是作为一名演员来到这个舞台。大家好，我就是演员徐峥。我们称呼你为山峥哥哥。山峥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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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叽叽的。我们喜欢你的智慧和幽默，你像一个充满惊喜的宝藏男孩。我对法套很有研究。在你闪闪发光的大脑里，总是蕴藏着无数灵感和创意。我完全脑子懵了。太喜欢徐峥老师了，浑身上下那个细胞都会演戏。徐峥老师是有喜剧天才的。我们更喜欢你的暖心和体贴，总是毫不吝啬地夸奖那些不自信的年轻人。相信自己说出来这每一句话。我觉得每一个演员都需要有一次自信的机会，这个自信的机会会像一颗种子一样种在他的心里面的。他给我建立了很强大的信心，让自己可以变得更强大，可以往前走得更远。非常感谢你把我选到你的队伍里。因为信任我，多给了我一次演作品的机会，所以谢谢他。他从来不会吝惜自己的赞美。韩庆子，我觉得你演得特别棒，我终于看到一个演戏演得这么好的小鲜肉，这个才是偶像。特别感谢哥哥在我心里面种下的这一颗自信的种子。好演员的春天到了，春天爆灯队棒。我是演员徐峥。